白萝卜有多厉害，你知道吗？几乎所有常见的咳嗽都不要花钱买冤枉油，回去切几片白萝卜煮水喝就行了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这3个方子学会了，可以帮你省成千上万的医药费。今天我就全教给你了。第一个，白萝卜加3片生姜煮水喝，咳嗽反反复复总不好，一到晚上就加重，鼻子抖，有清鼻涕，可以去试一试。第二，白萝卜加川贝煮水喝，每次咳嗽都带着嗓子一起痛，可以去试一试。流鼻涕、吐黄痰的，可以去试一试。第三个，萝卜半根切片加蜂蜜一起煮，肺虚燥咳导致的鼻子干、嘴巴干、干咳气短的，都可以试一试。